健康一身轻，越看越年轻。欢迎各位收看这一期的健康一身轻。今天到现场为大家传递靠谱健康知识的是老朋友，来自辽宁中医药大学张慧勇医生。欢迎张老师。大家好。好，今天我们的健康女主播是夏雪。大家好，我是夏雪，欢迎大家呢关注我们健康一身轻的微信公众号，随时和我们进行互动。今天在网络端为大家服务的是新莹。大家好，我是新莹。大家在观看我们节目的同时呢，欢迎您关注我们健康一身轻的抖音号，和我们随时留言互动。来，随风潜入夜，润物细无声，这是杜甫的名句，是不是？好了，这就是说春雨尿悄的来，滋养万物的事儿啊，一点动静都没有，无私的给咱们送惊喜。我感觉现在都上秋了，你们俩怎么背起了春夜喜雨啊？是不是时空都错乱了？不对，一点都没乱啊，一点都没乱。这个事儿呢，你看跟咱们接了不少观众的求助有关系，总结成五个字，就是长胖细无声。哎呀，怎么突然这样了？随风潜入夜，变胖细无声啊！秋天偷偷摸摸让我长胖了这么多斤，关键我这水喝的多，饭吃的少。这胖的没数讲理啊。秋膘不请自来，难道喝水没够也会长胖吗？结婚前我老公是这样的，这样的，长这样，六块腹肌现在长这样，你永远是我的宝贝，长这样，宝贝吧，长这样，渐渐变成一块腹肌。挺拔的肚子和潮牌不太搭了，这几年衣服眼瞅着从 XL 变成了 4XL， 这两年看以前的照片，感觉自己嫁了两个老公。他平时还爱拉肚子，吃点凉的就不行，咋还能胖呢？人到中年是魔咒吗？锻炼没少，也没吃饱，吃凉就拉，但就是悄无声息的胖了呀。秋膘是不请自来的朋友，衣服已经穿到了 4XL 的这个中年的朋友，都是属于长胖细无声了。一种呢就是贴秋膘，你说多吃点呀，这样的人呢长胖啊还情有可原。另外一些呢就是说我们人到中年呢，因为锻炼也少啊，带孩子啊忙啊，应酬多呀，也有可能慢慢的尿不湿的也会变胖。但是很多患者也会找我说，也没贴秋膘，但是呢就慢慢的胖起来了。我吃的也少，我也很自律呀，我怎么还喝凉水都长胖呢？如果出现这种情况的人，您一定要注意自己的身体，肯定是内环境发生了变化。这两种长胖细无声的朋友真的是挺委屈的啊！入秋之后呢，发胖，喝水没够，还有一种呢，中年发福，吃凉的还不行。这两种朋友是不是这个跟脾胃不好有关呢？没错，确实是都和脾胃有关系。不过呢，我们刚才提到的这两种胖啊，还是有一定的区别的。那我们一个一个来说啊，咱们先说一下短时间内悄悄胖起来的这种的，也没贴秋膘是吧？然后呢，但是上秋了偷摸胖，而且喝水都咋喝没够这类同啊，这个是脾胃怎么了？我先形容一下这类朋友的舌相吧。这样的人呢，他的舌头一般都是偏胖大的，整个舌体又胖又大，然后呢上面的舌苔呀有一点点黄腻苔，就是看上去舌苔很厚，有点腻，还有点黄色的这样的一个舌苔。我们在微信互动群里啊，提前的征集了一下哈，就是入秋之后偷偷发胖的朋友的舌相，我们来看一下。权重啊，这个到底什么情况呢？这类的人呢，多半都是暑湿困脾，体内有暑湿之邪。正常我们脾是能够运化水谷、运化水湿的，将脾的运化功能困住了。这样的人呢，水湿排不出去了，那自然就会慢慢的就变胖了。那既然都有暑湿了，为什么还总觉得口渴，喝水还没够呢？暑湿之邪呢，它有一个致病特点，我们说暑性炎热，所以它本身就会消耗津液。这种暑湿之邪在体内呢，虽然有湿邪，这个湿是病理产物，它并不能止渴，它并不能参与我们体内的代谢呀，所以它体内还有这种暑邪的侵扰，所以就会觉得口渴，喝完水之后还是渴，总也不解渴。像您说的暑湿应该都是夏天的时候更重一些，为什么反而到上秋了之后才出现这些症状？夏天是开泄的，秋天是收敛的，所以一到立秋之后整个天气有收敛之性。这样的人如果本身体内有湿热，
再加上收敛之性，所以这个暑湿之邪很难排出去。要说啊，这个入秋之后呢，偷偷摸摸的胖啊，再加上呢喝水还没够，这些朋友还有哪些其他的困扰呢？我们再来听一听。我自打入秋后就开始发福，也没觉得自己吃的特别多，但这胖吧却是真的控制不住了，而且老感觉头晕目眩，能躺着就不坐着，老是没劲儿。入秋衣服都得买大两个码，都不知道啥时候胖的，就感觉最近老出汗，口干口渴，太闹心了，这咋回事儿啊？这类的人呢，一般呢还会伴随着头晕呐、头疼啊，因为有热，所以他会汗出，然后呢热邪消耗我们体内的津液，所以会出现口干口苦的表现，而且呢热邪容易伤精耗气，所以这样的人觉得一天到晚就是没劲儿，干什么都提不起精神来。那这个暑湿困脾啊，什么样的朋友比较容易中招呢？我们说生活起居不注意的人，对吧，本来到秋天应该收敛的，这类的朋友呢还是使劲的造，又撸串呀，又烤串呀，然后呢过度的消耗自己的身体，这样的人也是容易出现的。你有什么办法能调节一下吗？其实体内有暑湿，我们是很容易调节的，把我们的体内的湿邪和热邪分别给它清除掉。古人呢就给我们传了一个方子，这个方子名字特别好听，叫六一散啊，不是儿童的意思啊。六一散被誉为叫凡人之仙药啊，是去暑良方。相传呢，它是金元四大家之一的叫刘完素所创。公元1147年仲夏，金熙宗晋尚书右丞相韩启先是仆往啊，仆往赐宴三天，哪知道还没出三天，没吃完呢，这韩启先得了一种怪病，发热、口渴、烦躁不安、小便不畅、大便泄力。这家里边四处去求医啊，熙宗呢也是派了太医去帮他看一下诊治，无奈呀，近百剂药下去之后，这个病势有增无减。那怎么办呢？就在这个城门口啊悬榜求医。当时20岁的叫刘完素啊，正在京城购置药品，他是属于初出茅庐呗，但是对于药理和医术已经是相当精通。接了榜文，那就请缨为韩启先来诊治，望闻问切一番诊治之后啊，刘完素就诊断了，就说了此乃暑湿也。一旁的大夫啊就质问上了，说这吾等岂不知暑湿之理啊？那个意思是我们堂堂太医这么大岁数了，还是不如你呀、啊？那这暑湿我们不到吗？刘完素听到之后呢，不慌不忙，又接着说了：“你们治暑祛湿啊，不懂调和，所以呢治而无效。”哎呀，这个刘大夫的意思说的已经非常明确了，说你们治疗这个病治暑湿，没有利用到药物的属性。啊，药和药之间没有相辅相成，然后相互调和，所以你一治治不好嘛。接着就脱口而出六一散，滑石为君，甘草为臣，方能治疗。然后韩启先照着这个方服用了3副药，果然好了啊！太医们这才心服口服。六一散呢，就两味药，这两味药一个是滑石，一个是生甘草。两个的比例是6:1，所以叫六一散。滑石的作用呢，主要是清暑利湿，自古至今我们都是用它清暑利湿，还有一定的解表的作用。甘草的作用大家都知道，这儿唯独用生的甘草，因为炙甘草是补气的，它能够补中，如果用炙甘草适得其反，一定要用生的。生甘草能够解暑，能够解毒，能够清热，所以两者在一起就能起到一个清暑利湿的作用。比例有了，到底是多少克，怎么来用呢？其实呢这个非常简单啊，我们教给大家，刚才提到的比例是6:1的比例，滑石的比例是6份，甘草的比例是1份，生甘草用5克，那么滑石就是5-6、30克，30克的滑石粉也就用我们的吃饭的羹匙是吧，也就是这么一大羹匙。这两个药放在一起是没有味道的，把它们两个包在一起，我们不管是做粥啊，做汤啊，都可以放到里边一起煲汤，一起炖汤，一起煮粥就可以了。嗯，那缓解啊秋季的时候偷摸长胖，而且呢喝水还没够这样的症状，我们应该吃多长时间呢？这种情况呢就是看每个人的体质了，如果喝完六一散之后您自己就能感觉到舌头比原来清爽了，舌苔变薄了，而且
这个六一散把暑湿之邪从哪儿排出去呢？更多的是从小便排出去，观察到自己小便是黄色的，慢慢慢慢越来越清亮，舌苔清爽了，那么就可以停用了。大概的时间呢，以三天为期，如果有效，三天就能见到效果，对吧？重病即止，如果再喝呀，那么伤掉了体内的湿气，那么我们体内的阴液也会损伤，就会出现口干舌燥的表现加重了，那时候就是过犹不及了。秋季呢，偷摸长胖还喝水没够哈，多是暑湿困脾引起的。那大伙呢，不妨试一试这个名方六一散哈。那说完了这个呢，我们再来说一说啊，另一种中年悄然发福，吃凉的还不行，这种朋友啊，又该怎么办？结婚前，我老公是这样的。六块腹肌，现在长这样。你永远是我的宝贝。哎呦妈！挺拔的肚子和潮牌不太搭了，这几年衣服眼瞅着从 XL 变成了 4XL， 这两年看以前的照片，感觉自己嫁了两个老公。他平时还爱拉肚子，吃点凉的就不行，咋还能胖呢？人到中年是魔咒吗？锻炼没少，也没吃饱，吃凉就拉，但就是悄无声息的胖了呀。你看吃的不多，然后吃凉的拉肚，也有一定的运动量，那就是悄悄的中年的发福啊。这个是不是真的得认命了呢？大家先别着急，别灰心啊，我们先来进一段广告。正在播出的是健康益生菌，用力，用力，用力，反复咳痰喘，肺部没气力，可能是肺部受损，需要补强肺功能。养无极牌补肺丸，600多年的方子，甄选道地中药，蜂蜜古法秘制，补肺益气，止咳平喘，补强肺功能。补肺丸，补强肺功能，肺部有气力，干啥都给力。正在播出的是健康益生菌。广告之后欢迎回来，这里是健康益生菌，欢迎大家呢关注我们健康益生菌的微信公众号以及抖音号，随时和我们进行互动。今天到现场为大家传递靠谱健康知识的是老朋友，来自辽宁中医药大学张慧勇医生，欢迎张老师。欢迎。上一节咱们说了中年发福，然后吃点凉的不行，其实吃的嘴呢还控制了一些，吃的不多啊，然后也有一定的运动量，但是就是一年比一年发福了啊，这个是不是就得认命了？不能认命。说实话，如果真是管住嘴呀，迈开嘴呀，然后别胡吃海喝，保持一定的运动量，是完全可以控制住自己的体重的。不对，你刚才啊，这个很多中年发福的朋友都说了，说我这个自己吃的不多，然后也有一定的运动量，就是偷摸就是胖，翘不筋的，然后长体重啊。一定是体内出现了问题。那这些中年发福的朋友哈、喝凉的还不行。那跟之前老师您也说了是跟脾胃有关的，那是不是他们脾虚呢？对，这只是其中一方面的原因。我们先不过早的下结论。我们刚才说了，这类的朋友呢，我们不妨细细的再问一些，他除了喝凉的拉肚子之外呀，还会有没有其他的临床表现？我觉得自己没以前扛冻了，特别是手脚，经常觉得凉。以前进办公室就吵吵着开空调，现在不行了，都找离空调最远的地方坐。我现在吧就特别怕冷，再也不是当年的壮小伙子了，现在吧经常觉得自己腰酸腿软的。这些朋友还挺怕冷的。还有网友说呢，会出现啊腰酸腿软的情况，这个听上去怎么好像是肾阳虚啊？对，吃凉的还不行，对吧？我们说还出现了腰膝酸软，这实际上是体内的阳气不足。如果定位呢，那么就是脾阳不足加上肾阳虚衰，所以它其实是一个脾肾阳虚的表现。所以这样的人呢，还容易感冒，怕冷，穿的比别人多，整个精神的疲惫，然后呢，容易累等等一系列的表现都可以出现。那为什么脾肾阳虚会让中年人发福呢？肾阳是一身阳气的根本，脾阳主管体内的水湿的运化，中年之后呢，体内的阳气直线下降，所以呢，脾肾阳虚，阳气不能运化水谷，喝进来的水排不出去，那么就会在体内越积越攒越多，那么脾的运化水谷水湿的功能失去正常，结果这类的人喝进来10分只利用了5分，剩下的5分在体内越积攒越多，那么自然会身体变胖。脾肾阳虚都是从这个中年人开始吗？阳气呢是我们赖以生存的根本，那么我们身体的阳气呀每天在不同的消耗耗散，而对于我们中年人来说，
在我《黄帝内经》里提到了，人体的阳气是一个从少到盛到衰的一个过程。那么这个过程呢，男女有别，女子呢是5735是一个坎儿，男子呢那就是5840是一个坎儿。中年人特别容易出现了阳气不足的表现。你看中年偷摸发福，既没多吃也没少动，这样的这个脾肾阳虚的朋友，嗯，能够堂堂正正大大方方的喊出来我命由我不由天吗？能啊，能啊，确实是能。古人呢为他想办法了，给这样的中年人呢留下了一张名方，可以帮助他们。这个名方啊，想必大家都听过，就是理中丸。是啊，但是这个理中丸听名字啊，它都是调理这个中焦脾胃的，这也没带上肾呀。没带上肾，我们还可以给它配个配角呀，我们再加上这个。我们看加上了这一个药叫附子，就叫做附子理中丸。大名鼎鼎的附子理中丸就是我们常见的一个中成药，在药房里面是可以买到的。我们附子有温镇脾阳、温镇肾阳，最重要的是它能补肾阳，具有补肾的作用，和上刚才的理中丸健脾补脾阳，所以放在一起就能脾肾双补，能够温镇脾肾的阳气。吃法有什么说法？在我们的药房里面能买到啊，说明书按照照着说明书推荐的剂量来服用就行了。那想要缓解啊这种脾肾阳虚引起的中年发福，这需要吃多长时间呢？一般阳气不足啊是很难补足的，对症的话需要1周2周甚至1个月的时间。人到中年啊挺自律，还会发胖啊，而且呢怕吃凉的怕冷，这个呢多是因为脾肾阳虚引起的。那有这些困扰的朋友呢，不妨就试一试哈，给您介绍的这个千古名方附子理中丸哈。那其实说到胖啊，还有一种胖，胖的更冤。和同事聊天说他们那儿有一个很牛的学校，入学面试家长太胖的直接 pass， 原因是身材管理不好，就是自律性差，家长自律性差，那孩子也好不到哪儿去，都卷成这样了吗？有没有考虑我们这种喝凉水都胖的人的感受？那我岂不是拖孩子后腿了？易胖体质喝凉水都胖，我这几天靠着运动减了6-7斤，我就喝小米粥吃鲜，我同学天天去饭店吃，人家体重都没超100斤。那这么看完之后，是不是感觉之前说的那个上秋之后偷摸胖有点像哈、啊？但你仔细分辨一下，里边还是有一定的差别的。那款是属于有时有赏的，也就是上秋那一阵儿呗，对不对、嗯？啊，过那一个阵儿了，可能就好了。可是咱们说这一款常年的，常年胖啊，你说这太委屈了。这类的朋友还有什么样的表现？怎么来治这个？我们先来进一段广告。正在播出的是《健康益生经》。正在播出的是健康益生经，健康益生经，越看越年轻。今天来到现场为大家传递靠谱健康知识的是我们的老朋友，来自辽宁中医药大学张惠勇医生，欢迎张老师。欢迎，你好。刚刚我们说了啊，一年四季岁岁年年就是那么稳定的胖，然后而且吃的也不多，这是传说中的喝凉水都长肉型的吗？那他们这种这个不科学，凉水没能量啊也。是，确实是这样的。那个这类朋友啊，同样也是身体出现了问题。我们说呢，喝凉水都胖啊，确实有点委屈，有点夸张，但是它只是一种比喻，还得看看除了刚才提到的喝凉水胖啊，肯定伴随着身体的其他的不舒服的表现，我们得需要剖析一下。都吃的差不多，我就肯定比别人能长肉，吃点东西就腹胀，也老没劲儿。我就是不咋能吃，但就是容易胖。虽然看着胖，但是一点也不中用，肩也不能扛，手也不能提。这是老妈对我比较到位的评价了。吃的也不多，吃一点东西呢还觉得腹部很胀。像这样胖得很委屈的朋友，他们还是脾不好吗？对，我猜猜他们的舌头，看看我说的是不是一样。张老师您这样呗，您边说我们边上一些他们的这个舌像的图片哈，看看您说的准不准。您不要回头哈，不要回头看。行，好的，我来猜一猜啊。这样的人呢，人群呢，他们舌头共性的特点，舌体都是比较胖大的，一般都伴随着齿痕，也就是老百姓说的看着有很多的牙印花边，对吧？然后呢整个舌体呢是偏淡的，舌苔呢也是薄薄的一点的白苔，简直就看着说是啊，你看啊这里边一点不差。这种舌头呢其实就是我们老百姓最常说的脾气虚的舌头，也就是脾虚的舌头。
因为脾虚不能运化水谷，不能运化水湿，所以呢，这些体内产生的痰饮水湿啊，这些垃圾就会在堆积在体内。这类朋友呢，生活中是最常见的，他们的特点就是中焦出现了问题，因为中焦脾胃瘀虚弱，运化不足，运化无力，所以呢，喝凉水都胖，然后呢，胖呢，一般都是向心性的胖。肚子偏多，以肚子胖为主，整个肚子都是软软的，身上的肉呢也是那种浮浮囊囊的，就是那种虚胖的表现。那脾气虚引起的胖啊，为啥就这么冤呢？吃的不多还腹胀，胖还没劲儿。古书里边有这么一句话，他说少食而肥，多食而四肢不举，就说的这两个人。这样人什么特点呢？就是吃的虽然少，就是哪怕喝一碗粥都会胖，少食而肥，没吃多少东西，但是长得挺胖，对吧？虽肥而四肢不举，就这样的人，虽然是胖，四肢是胳膊腿儿，根本没劲儿，四肢不举，所以说他是又胖又没劲儿，变成一个懒胖子的情况，这就是我们说的这种脾虚的典型的表现。那是不是说所有的脾气虚都是喝凉水就发胖呢？可以这么说，但是程度不同。我们所谓说的喝凉水都胖的人呢，是非常严重了。这种喝凉水都胖的这个体质可不是一天两天了，他这个很多朋友反映自己一直都这样。那脾气虚是怎么缠上他们？脾气虚怎么缠上呢？说实话，先天占一大部分，有的人天生就胖，有的人天生就瘦，有的人天生就能吃，有的人天生吃的就少，对吧？但是后天的影响确实功不可没，而这种后天的影响靠我们身体体力的锻炼呢，还也和我们的饮食习惯呢，作息方式有关系。有很多人就好吃懒做，那一定会胖。而有的人虽然说脾胃比较弱，但是通过后天的努力不断的强身健体，后来肌肉也会满壮起来。所以呢，我们说脾胃是后天之本呢，很多的因素都是因为我们后天的饮食习惯、生活方式造就的。那就是说，我们想调这种最冤的胖，还是从生活习惯上来调一下。对，真是没错的。我们必须得把生活方式改变。一种呢，先从饮食上进行调整，少吃垃圾食品，对吧？多吃健康的饮食，而且三餐一定要有时有节有规律，一定需要让我们早睡早起，养成一个很好的自律的一个生活习惯，规律的运动。生活方式之外，我们确实可以借助我们的中医老祖宗留给我们一些养生的方式去改变，对吧？我们今天要说的一种药膳的方式呢，就可以改变这类的人的体质，其实就是一碗汤。我觉得有这个茯苓啊，之后呢还有山药，而且呢有一种肉，应该是牛肉。哎，那差不多了，已经都说出来了，对吧？我这款粥里边呢，就这四种药，当然呢还有一个是牛肉，对吧？就是党参、茯苓、山药、莲子和牛肉。这里边呢，党参补气，茯苓健脾，山药莲子都是药食同源的，大家也都知道，山药莲子啊都是能够很好的健脾的作用的。牛肉呢，在这里边起到一个补脾补肾的这样一个作用。这个用量呢，等量，党参、茯苓、山药莲子各十克。如果您饭量小啊，可以准备五克。牛肉呢，根据您的饭量适可而止。那这碗啊补脾气汤啊，这在这个做法上，它有没有什么说道呢？确实有。有一点说到的啊，这个说到是什么呢？中医有一种特殊的说法，就是如果解表的药呢需要急火，然后呢少煮，然后补益的药呢一定要小火慢炖。所以呢，大家如果想让它发挥更好的补益的作用，最好是小火慢炖。炖多长时间呢？里面放着牛肉呢，您想可想而知，想把牛肉炖烂最少得一个小时以上吧。对，已经脾气虚这种虚胖的朋友能喝多长时间？如果脾虚的朋友呢，我建议您呢，我们可以一周喝个一两次。我建议一周喝两次，一个月也就是四到八次。所以呢，建议您一直连续服用，喝两三个。入秋偷摸胖，喝水没够，啥情况？多是暑热困脾，名方六一散入汤试一试。人到中年尿悄胖，吃凉不行，啥情况？多是脾肾阳虚，千古名方附子理中丸尝一尝。最冤的胖，吃的不多还爱腹胀。多是脾气虚，山药莲子牛肉汤煮来吃。今天节目就到这了，提示各位。